位乡亲，大家好，我是丁贵族，欢迎收看今日8月19号礼拜三的婚礼新闻。婚礼馆逐年拢出产真济优良的农产品，你馆府也透过婚礼良品的精选方式，选出各项特色的农产品。除了伫个连锁的火锅店，因则是全国的便利超商，嘛拢会当来买得到。嘛为着要宣传婚礼良品的名号，馆府这次嘛特别前往台中的百货公司摆摊，希望让全台湾的民众会当来支持品质上赞的婚礼良品。这个推动婚礼在地农的产品，馆长赵立新这摆邀请到在地商农来甲台中百货公司摆摊，希望来拍出优质婚礼良品的好名声，让全台湾的民众拢来知影。那在这里也有很多美食要介绍给大家，所以呢，我们要看到我们的青年农民呢。他们长期以来啊，这么努力，这么付出，种植出最好的这些农产品，能够提供一个非常好的行销的通路跟管道给我们所有的青年农民。我买了花生，还有黄豆，还有花生酱，还有那个是什么蒜头，我觉得都很棒，很不错。除了来甲百货公司摆摊行销，广府也透过和便利超商合作来行销婚礼良品，亲像这款咖喱或者是沙拉，内面所使用的食材也拢是来自婚礼，产品上阁特别写有婚礼良品的名号。那今天呢，我们把我们最棒的农产品哈，那结合哈我们全家的便当哈啊，做成哈这个咖喱便当，然后那还有我们这些美生菜哈、蔬菜沙拉哈，共同在我们啊便利啊，我们在全家哈啊便利超商哈来啊展售，来介绍给大家，甚至哈打开这样的通路了哈。那这次我们透过这样的食材的结合，开发出来一系列的咖喱的便当跟沙拉产品，那不只是用行动来支持云林良品的一个。产品的一个发表，希望说也透过这样全省通路的一个平台的销售的部分的话，把整个从一级的一个生产到二级的加工，跟三级的这样销售平台把它串联起来，充分去发挥我们六级的这样产业的一个推动的一个精神。由业者所出产的优质农产，除了会当来得到肯定，同时要更加侪行销通路，大家也拢感受到广府的用心，未来也将继续保持产品好的品质，邀请大家来到便利超商的时阵共同来采买。大家好，我们是来自云林土库镇的蜜蜂工坊，我们有跟全家合作蜂蜜水跟蜂蜜柠檬水，可以在我们全家买到我们的产品哦。我们是鲜乳坊，然后我们来自于云林的伦贝，然后这次获选云林良品，然后我们的创办人是兽医，然后单一牧场兽医把关，请大家支持到全家都买得到，谢谢您。婚礼馆每当出产真多在地的优质农产，与广府也透过婚礼良品的精选方式，选出各有特色的农特产品，同时来大力推广，希望让婚礼良品的名号会当让更加多人来知影，行销在地农产。云林良品，全家上场，赞！记者江怡，长报道。